普京再开停火条件，面对西方围剿，手里的牌越打越多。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严世军，欢迎收看严世军论评。今天我们论评的主题是与中国战略交底后，普京再提停火谈判，手里的牌越打越多。普京又开始向乌克兰开停火谈判条件了。当地时间14日，普京与俄罗斯外交部领导层就中外关系等相关问题举行会议。在有关俄乌谈判及停火相关问题方面，普京表示俄方随时乐于与乌方就乌克兰问题进行谈判，而谈判的前提是乌军从顿涅茨克、乌甘斯克、赫尔松和扎波罗热这四个地区全面撤军。在乌军撤军后，俄罗斯将立即停火，随后双方开启谈判。普京后面还跟了一句话，俄罗斯今天再次提出了真正的和平建议，但是如果西方和乌方拒绝，他们将对流血事件负责，而且随着战场局势的变化，今后的和谈条件也会发生变化。很明显，普京这次提出停火谈判，与其说是追求和平，倒不如说是对乌克兰赤裸裸的威胁。现在和谈撤出乌东四地也就罢了，下次再提和谈就不是这个条件了。平心而论，普京确实有说这话的资本，因为在西方的全面围剿下，普京手里的牌是越打越多了。俄乌冲突之前的俄罗斯就像一辆破破烂烂的老爷车，开在路上哪哪都是问题，还时不时冒出黑烟。但是两年多的俄乌冲突下来，这辆老爷车一边开一边换零件，所有潜力拉满，现在车子不冒烟了，发动机也有劲儿了，一切都在好转。所以对俄罗斯来说，这场冲突就该持续下去。为什么俄罗斯这辆老爷车能够越来越有劲儿呢？说白了，因为中俄关系。前几天中国外长借着参加金砖国家外长会的契机，赶赴俄罗斯同俄外长拉夫罗夫举行会谈，此次会谈被外界看成是中俄之间的战略交底，因为它发生的背景就是 G7 国家领导人峰会即将召开，西方即将开启新一轮针对中俄的全面打压。说白了，中俄这次会晤为普京在俄乌问题上和西方杠到底提供了最大底气。现在的俄罗斯既在战场上拥有优势，又在经济上占据优势，这就给了普京选择继续打下去的资格。反观乌克兰根本没得选，只能被迫支撑。我们经常说俄乌能否和谈，冲突能否结束，从来都不是以泽连斯基的意志为转移的，他的决定权在美国手里。拜登要是这个时候让俄乌和谈，那就是在帮特朗普。所以美国现在的想法一定是要让乌克兰战斗到底。其实两年多下来，俄乌冲突的局势已经非常明朗了，现在唯一的关注点就是法国能不能借助这个机会带着欧洲摆脱美国控制。如果能成，那么俄罗斯和欧洲将成为俄乌冲突共同的赢家；如果失败，那欧洲距离翻身就更远了。好，本期的话题就论评到这里，我们下期见。